正月初三的香港笼罩在传统春节喜庆的氛围里，在香港跑马地，张丹峰的家里却洋溢着别样的幸福。原来张丹峰和红心马上将迎来属于他们的第一个孩子了。在这个明星家庭背后，这对夫妻的恋爱经历却有着和常人不一样的色彩。张丹峰，大陆新生代演员，自2000年出道以来，出演了《还珠格格》《半生缘》《爱情自有天意》等多部当红影视剧，更荣获了第一届金鹰电视艺术节电视新秀奖。红心，香港知名女艺人，曾参演《刁蛮公主》《深宫谍影》等众多影视剧，是香港演艺界公认的美女。2004年，张丹峰和红心因戏结缘，迅速擦出爱的火花。2009年，张丹峰不顾红心单身妈妈的身份，高调举行婚礼。婚后三人世界的家庭也一样幸福和甜蜜着。今天下午，张丹峰和老婆儿子准备去朋友家拜年，这也是红心在宝宝出生前的最后一次户外活动了，一家人都显得异常的兴奋。拜拜拜拜。出发了，今天是大年初，大年初几？大年初四，我们准备去拜年喽。Baby， 你知道吗 ？Daddy 啊，他半夜起来拿那个超声波的那个照片出来一直看。我说你看来干嘛啦？出来肯定不一样的。他说他要想象一下他长得什么样子。你说他太夸张了吧？应该像妈妈的。我也觉得应该像我会好一点。我觉得像我们俩都应该挺不错吧。我觉得妈妈会好一点。妈妈会好一点，可以啊。爸爸好失望啊。最好是能像我们两个人就是综合起来，都是觉得是妈妈比较好，对不对？就 给我们一点 surprise surprise， 对，要不 surprise， 对啊，有一点惊喜给我们，看看他到底长什么样。明天就知道。我现在算一下，还有20个小时就你就能见到他了。对啊，我觉得妈妈会比较好一点。 BB， 你紧张吗？没有感觉，没有感觉，对的，你是没有感觉。期待啊，期待啊，还好啊。期待像妈妈，期待像妈妈。爸爸很伤心了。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哦，恭喜发财！恭喜发财！心想事成！恭喜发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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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好了，爸爸啦。今天是宝宝的诞生日，一大早张丹峰和搞莲爷俩就忙着收拾衣物，准备陪同红心前往医院待产。这个是挺重要的一个手套，因为他一出来第一时间什么都不弄，就先戴这个手套。因为呢，小孩呢运动指甲，很容易刮到自己的皮肤。我的大儿子，过来，他到现在那个疤痕在这里，对，这个很重要的，这里吧，疤痕很长的一条疤，到现在都没有。刚出生，对，他就是因为刚出生没有戴这个手套，所以才会刮指甲刮到。因为小孩呢刚出生很喜欢摸自己的脸的，就手很喜欢放在脸子旁边，他指甲都是很尖很长的，这样子刮到一个疤痕，唉，真的。这次我们有经验，这次有经验，一定要记得什么都不戴没关系，一定要戴手套。出生就要给他套上。今天我太太她要，我要做一下产前的运动。
最后就是坐月之前的最后一点运动。因为有一个月不能出来，他怕有一个月不能出门，所以出来走走不挺好吗？挺好，挺好。好 ，OK，我们进去。对，我看一下这个。厕所在那里都很。一会儿就要做一些检查。一点之前进手术室还是？是的，他说一点之前。左右，看初音。OK， 不要太紧张。哎，对对对对。你的裤裆。对对对。哦。没事，让他换，让他换一下。还在那里，他好多天都没洗。牛仔裤不要洗那么勤，牛仔裤洗太勤了就会。但我不能接受。我跟你说，人家牛仔裤一两年没洗，脏了就挂在上面，你知道吗？日本。可以不要拍了。可以证明的，我可以证明的。对呀，真的是这样的。可以可以。紧张了，现在开始。刚才还不紧张，躺在床上就开始紧张。他等我啦，他肯定没有我。我觉得应该我是进手术室里面可能会紧张啊。哇，你好，十八，拿上，非常的十八。好啊，好。我现在坐在这里大概能有15分钟了。刚开始，刚开始进来觉得不太紧张，但是现在越来越紧张，越来越紧张。我觉得我应该深呼吸一下，不要太紧张，不要太紧张。我会紧张，就。我觉得我的感受是有一种那些抖的那些感觉，在抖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是不是因为我怕开手术，而不是做手术？我爸说不紧张，我觉得我妈应该是紧张，但是不和我说，她样子已经就非常的害怕了。自己给自己打气，自己给自己打气，不紧张，不紧张，不紧张。我特别的紧张在里面，现在我的女儿很顺利的出生了，我觉得这是我有生以来经历的最难忘最兴奋的那一刻。每个男人都要努力的去争取做一次爸，奶爸生活开始。